全球疫情仍在延烧，航空、观光、旅游相关行业成了重灾区。观光局预估呢，今年来台的国际旅客将不会超过100万人次，而且其中多半是商务客，而不是观光客。饭店旅游业期待的复苏恐怕会落空。而人力银行也发现，旅游业的转职年增率比去年同期又高出了44%，许多相关产业只能苦撑。3分天注定，7分靠打拼，爱拼才会赢。对着荧幕引吭高歌，自得其乐。内建喇叭的蓝牙麦克风，只要连接网路，不仅可以用手机点歌，还能卡歌、插播、升降 key， 跟一般 KTV 没两样。我们的麦克风呢，就可以把我们的一些伴奏的歌曲直接消原唱。很简单，只要按一下，原唱就变成伴唱。K 歌神器在手，走到哪唱到哪。未来还打算外销海外华人市场。叶正吉其实也是旅行社老板，过去专做高端旅游。然而去年疫情爆发后，出团数瞬间归零，只能靠麦克风销量咬牙苦撑。眼看疫情还没完，他对前景更加不乐观。哪怕开放，应该还是以商务活动为优先。旅游的话，开放的话，我们看从去年疫情开始，我们也跟周边的很多国家想要谈这个旅游泡泡，事实上都没有成功。那现在来讲，整个大环境事实上也没有那么乐观。叶正吉认为，疫苗施打还有的等，至少得拖上1年，观光业才有生机。现在也只能留住员工继续撑，等待重启国门的那一天。整个疫情能够赶快来退散。焚香祈福，向妈祖诚心默祷。旅游业者李奇月去年同样生意惨淡，在因缘际会下改当庙公后，平时帮忙举办法会、诵经等活动，趁此机会休养生息。这段期间虽然没有办法在观光旅游的本业上有好的一些起飞，但是如果说这段时间就是浪费掉了、虚掷掉了，也会很可惜。那还不如利用这段时间做一些社会公益的事情。在宗教界广结善缘，李奇月努力开发宗教旅游市场，近期还推出类出国的妈祖空中绕境活动，信众带着护照就能跟着妈祖千里眼顺风耳，从北台湾一路飞到东部南部以及澎湖金门马祖，一边绕境祈福，还能在机场买免税品。不过原定3月13号出发的行程，也因为本土疫情被迫延期，但李奇月并不悲观。这未来几年旅游成本会很高。因为光一个检疫的成本就会压在那里，低价游来讲，它可能短期之内不会出现，所以你要怎么样的慢慢的让自己的体质能够去调整到去做一些跟以前不一样的行程，这点会变得很重要。旅游泡泡若是国际间的话，暂时还要等疫情减缓以后才可以期待。那目前建议还是以国内的旅游为优先。消费者通常对国内市场已经有一定的认识的程度，所以说他们要推一些比较有特色的行程。航空旅游业短期内回不去了。人力银行调查，多达26000名航空旅游业员工曾在去年下半年求职，其中以旅游业转职人数年增率高达44%最多。纵使疫情过后观光旅游动能可期，但如今也只能苦撑待变，期待黎明快到来。TVB 新闻罗世鹏、陈佑祥、戴元丽台北报道。本土的疫情也冲击到内需，国泰金呢公布2021年1月国民经济信心调查，民众对景气展望微扬，但是疫情带来的心理不确定性又增加，抑制了民众大额消费的意愿。商总理事长许淑伯就说了，确实疫情对民众消费意愿影响很大。我们目前疫情部分就像这种的滚筒的洗衣机，因为它有那个加温的温水的效果。左看右看，想除旧布新，趁着年前打折捡便宜，冲一波家电商品的民众不在少数。针对在于大尺寸的一些冰箱，500公升以上的冰箱，或者是200公升以上的冰柜，就是数据都上升的部分。其他的家电的部分可能相对的一个消费力道可能没有这些这么迫切。从洗衣机到吸尘器，疫情来搅局。相较于其他家电用品，清洁系家电意外受到民众喜好，卖场也可以拉长优惠期间，和去年相比拉长近2周期间，祭出9折优惠抢客。
然而，随着变种病毒来袭，疫情转为严峻，也是有民众想买却不敢买。就想说省钱会比较好一点，还是钱留着，反正现在家里应该都有，该有的都有了，所以就买到那个500块的那个保单，对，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还好。年关将近，也是入手大型家电以及高单价电子商品的好时机。不过，根据调查，民众对于景气展望是微幅上扬，但大额消费意愿却从12月的5.8下降至5.1，显示国内疫情的不确定性抑制民众大额消费的意愿。民众的购物欲随着疫情的起伏忽高忽低，调查也指出，只有44%的民众预期未来半年景气改善，民众的消费信心受影响，连带影响餐饮、旅宿业，这个年不好过。我们的这些旅馆业本来过去在过年期间大概都有8成的订房率，那现在整个降到只有剩下3成，等于整个降了5成。所以北部的餐饮业，因为很多大公司的这个公司的这个尾牙全面的停止。那本来可能接单100桌、200桌，甚至几十桌的，现在全面都停止。那很认为这个在年终的时候有一波可以让这些餐饮业度过，但结果是现在看起来是没办法。疫情的不确定性让餐旅业面临另一波产业寒冬，就连人力银行调查也显示，旅游航空业感到短时间内回不去了，高达2.6万名旅游航空业员工积极找出路，种种影响就怕连带让经济成长衰退。因为疫情会影响到消费者的行为，这是一个短期的一个干扰的现象，但是长期而言，消费者呢，对于奢侈品或者是比较大额的消费呢，它依然是存在的，因为大家都喜欢买嘛，那这个手上也回流了，那加上整个一个周年期，那我们台湾也要过年了哦，程度呢可能会出现不增微幅的减少，但是呢也可能会很快的就拉回来。假使疫苗可以控制到整个的疫情的发展的话，会有一种报复性的这个消费会产生。因为经济的成长是会往上爬的也不是那么悲观根据经济部统计处公布的数据，零售业包含电子购物，营业额是3.8兆元，年增0.2%，是历年新高；餐饮业为7776亿元，年减4.2%，是2022年以来首次负成长。专家分析，短期内可能会让消费者的消费行为受到干扰，但只要疫苗出炉，就能逼出消费者报复性消费的心态，让闷经济快过去。BS 新闻何家徐文伦台报道。科技大厂进驻之后，也为南台湾的产业转型点火添薪。其实，在台南、高雄不少传产的隐形冠军都是深耕多年的，像是贵盟这间公司呢，它是全球第1大的自行车链条制造厂，每年生产的链条可绕行地球赤道5圈的。还有其他哪些产业在疫情之下业绩呢，还是能够翻红？经营的心法，继续来看看。行李箱的观光工厂不止商品摆设，光雕秀结合互动影音，声光效果十足。行李箱出厂前还得经过11项测试，不说不知道，全球最大的专业行李箱制造厂就在台南，开发了最新的一个 TPO 环保抗菌的一个行李箱。我们的游客看到整个行李箱的制作过程，同时呢，也可以互动，那种体验式的深入了解各种材料。从行李箱到手提包，年产超过300万个，销往全球5大洲，怎么办到的？要让你各地、各国你的代理商分享到你的特色在哪里，你要做到贴心，这样才有办法主宰你全球各地你的通路市场。但南台湾的隐形冠军产业还有，所以我们刚刚看到那个打这个头，然后经过这个叫搓牙，就变成一只螺丝。全台最大的烤漆与喷头表面涂装螺丝厂也在南台湾，一根小螺丝从打头到搓牙，从传承然后转正到高科技行业。现在又开始重新学习，只要你愿意去学，你愿意去了解。本来模具要这么多的架子来管理我们的模具，那我们现在导入新的那个自动仓储设备。
赛道品管测试建制自动仓储，传产变身智慧工厂，全球有5%的螺丝都来自这里。打破说过去人家说这是黑手欧秀的这个工业的一种刻板印象，包含到系统的更新，然后自动化的更新，开发研发的脚步其实都是跟着市场走。南台湾的产业形态相当的多元，从能源 IC、造船、医疗、金属，甚至农林渔牧等，可以说是包罗万象哦。近年来，随着科技大厂进驻南台湾，传统产业也面临了升级挑战。在这里，5G 的新运用呢，已经动起来。再拉到另外一个，那这样就记录。机械手臂的轨迹设定，连新手都能操作。透过远端监测、大数据分析，提升产线效能。这些智慧制造的收集资料收集起来以后，我们才可以判断我们的品质。传产里面比较严重的就是稼动率不足，这些生产率给它记录起来，以后换线的时候就可以以往的数据来减少换线的时间，就可以增加我们的产能。台湾的产品的话，再要去跟别的国家做价格竞争的话，绝对是没有办法拼赢。像比如说像中国大陆或者像越南，交期稳定，然后产品品质提升，这2个的话其实是最重要的。那这2个的话，其实都要拜一些像所谓的工业3.0、工业4.0，然后提升你的制程。想让台湾尾变成传产领头羊，传产隐形冠军在南台湾形成产业聚落后，还有无限可能。TVBS 新闻陈建明、黄佩如台南高雄综合报道。你有打呼的习惯吗？或者身边有人因为打呼而困扰吗？其实鼾声常常会影响到别人，甚至对自己的健康也有影响。医师表示，长期打呼的民众可能罹患呼吸中止症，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而严重的话，甚至有猝死的可能。浑厚响亮的鼾声让枕边人相当痛苦，不但别人困扰，其实打呼会影响自身睡眠品质，持续恶化下去，对身体健康很不好。很像坦克车啊，就是随时然后会发个炮之类的，然后或是吹包子啊什么的，睡觉都睡不饱啊，然后都黑眼圈上班啊。一睡着就是鼾声如雷，杨先生每晚都睡不好，睡再久还是累，尤其睡着之后常常停止呼吸，或者突然大声打呼，甚至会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长年以来受此困扰，杨先生连带精神也受影响。去做那个睡眠检查嘛，然后一整个晚上，然后他会告诉你说，你超过60秒不呼吸的，还是超过30秒不呼吸，超过20秒不呼吸，会有几次这样子。像我超过20秒不呼吸，大概会有70-80次。部分民众都有打呼的习惯，甚至因为饮食的改变，很多人体重没有控制好，晚上就常常会打呼。医师说了，这很可能是罹患了呼吸中止症。睡眠呼吸中止症就会造成身体长期的缺氧。今天身体一旦产生缺氧的状况，就可能并发产生高血压、心脏病、糖尿病、中风，甚至有猝死的可能。轻则睡不好扰人清梦，重则会有中风猝死风险。严重打呼会导致睡眠呼吸中止症，中风的几率是一般人的2到3倍，可能会引发冠心症或者高血压，提高心肌梗塞、脑中风风险。国人10大死因有9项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是致命的慢性隐形杀手。尤其国人对打呼危险意识不足，就医率低，恐怕有8到9成的潜在患者被低估了。包含了日间精神不济，然后觉得怎么睡都睡不饱，情绪易怒、头痛，或者是在晚上睡觉的时候有大声而且不连续的打呼声，就要尽速到睡眠中心去寻求诊断及协助。你的上颚比较窄。检查患者口鼻，睡眠中心主任会从患者情况来着手治疗。打呼的根本原因主要在于呼吸道狭窄，包含鼻、咽、颈部。深层睡眠的时候，身体放松，舌根下沉，气流通过就会发出声响。睡眠检查可以了解患者严重程度。治疗方法包括戴呼吸矫正器之外，还有各种手术，包括鼻中隔、扁桃腺正颌手术，会依照患者需求做治疗。要评估阻塞点啦，就是说每个人其实不太一样，有些人轻度的或许是过敏啊，如中度的，有时候就要去评估说到底是鼻子的问题还是骨架的问题。手术的话，就包含了软组织的手术以及硬组织的手术，借由审慎的评估呢，去决定一个最
适切的一个手术方式。睡眠检查当中可以观察患者熟睡状态，临床诊断会参考呼吸中止指数，也就是每小时发生呼吸中止的次数，指数每小时5次以下为正常，5次到15次是轻度，15次以上到30次是中度，30次以上就是重度的阻塞性呼吸中止症，就必须就医寻求治疗。晚上就是猝死、心肌梗塞啊，也有一些病人就是后来导致心衰竭、心律不整，装心律调节器后的还是都有遇到。医师表示，除了矫正器或手术之外，保养也很重要，减少抽烟喝酒，多运动，确保睡眠品质健康多份保障。TVB 新闻叶志宏、蓝一鸣台北采访报道。疫情的影响，大家可能又从外食改为在家里头吃吃喝喝煮东西了。那么说到煮东西，这个砧板要怎么挑才是好的呢？一起来看看。将鸡腿肉放在砧板上，用菜刀用力剁，不仅要靠厨师利落的刀法外，砧板的耐用辅助也很重要。木头的材质它比较不会很滑，所以切的时候会比较不会去切到手。而且如果用塑胶来剁的话，它塑胶的话本身它就会剁下去，它会把它上面的材质破坏掉，有可能会沾到食材。相较于中式料理，比较常需要将完整的肉品做切割处理，西式料理则大多用小刀子就能够解决，多半选择用塑胶，但在食材处理上要很讲究，依照卫生标准，砧板得要随时更换。这个是海鲜、肉类、蔬果。以饭店主厨来说，中式料理的主厨呢是偏好使用木质砧板，而其实是喜欢用塑胶。塑胶呢相对来说比较轻巧，也能烘洗、清洗方便，能够切割熟食，是深受家庭主妇们的青睐。另外呢，像这种木质砧板主要是以剁斩肉类为主，不过它有隔热效果，像这样有造型的木质砧板呢，也可以直接端上桌做摆饰。到底是哪一种材质好，其实都各有拥护者。一般来讲，像日本的厨师、日本料理喜欢柔软的砧板，所以他们就用日本的块木，就是 Hinoki 来做。但那个硬度就非常柔软。当然，柔软的好处是对食材来讲比较有个缓冲作用，那还有对刀子来讲比较不会伤刀子。塑胶的东西是高分子的，是可以化学家可以调整它的硬度。专家强调，以硬度来看，塑胶砧板可以添加不同元素来控制软硬程度，但木质砧板本身就具有厚实性，分量也重。若以卫生角度分析，木质砧板可以使用热水杀菌，但就怕潮湿。而塑胶却不耐热，也容易产生色泽变化。美国威斯康星大学2017年就曾发表一项研究，发现沙门氏菌等多种细菌在木质砧板上难存活，可是却能在塑胶砧板上繁殖，真的是这样吗？是杆菌类的东西，杆菌东西还有部分残留。透过显微镜观察，的确砧板上仍残有杆菌，但其实塑胶、木质因为长期用刀子切割，都会产生凹槽，容易残留细菌。最重要还是要仔细清洗灭菌。在事后在处理砧板的时候，是用盐巴跟醋。然后反复再用热水下去做消菌跟杀毒动作，因为木头基本上来讲，它没有办法直接用漂白水下去做漂白，就用一些比较日式、比较古早的方式。其实像盐巴跟醋，然后混合之后，然后其实刷完之后再用热水还是有杀菌的效果。好，那说砧板其实大家最常用的就是可能就是直接泡漂白水啊。其实你不管用木头或塑胶砧板的话。其实都一样啦，就说你切了一些生的一些食物后，如果没有洗干净，其实都容易会有微生物的感染。就是生食熟食要分开处理，就说你不能说，我那个砧板跟刀子就是切了生的东西又再切熟食，这样子的话就容易会有一些交叉感染，就会增加食物中毒的风险。砧板怎么挑才好，各有功效，依旧难分高下。但医师提醒，一般木质或是塑胶应该1年就要做更换，或是砧板上出现凹槽也得汰换，以免没清洗干净，把细菌吃下肚。TVB 新闻华正森、刘军台北采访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